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回顾美男摘面具出糗和惊艳在一念之间，朱一龙、程毅等男星验证了面具作为古装剧的必备道具，它的存在为人物增添了不少神秘感。但并不是所有的面具下都长着一张惊为天人的脸蛋，就像刘宇宁在《一念关山》中的角色，摘面具前后的反差令观众震惊不已。不过，在各路爆火的影视剧中，还是有不少令人惊艳的男星的。那么接下来的这些面具男，有哪一位是你的心头爱呢？程毅在近年来的古装仙侠剧中，可谓是备受青睐的一位男演员。无论是琉璃还是沉香如屑，他的每一次扮相都令观众十分惊喜。琉璃中的他虽然被观众吐槽为行走的血包，但其细腻的演技还是征服了不少苛刻的网友。前期高冷少言的司凤做事十分严谨，循规蹈矩的他自下山起便戴着离泽公的面具，生人勿近的他时刻与旁人保持着距离。后期爱上楚玄机的他，甘愿为他再次戴上满是禁锢的情人咒面具。但与以往不同的是，如今的他已经不再是那个冷冰冰的司凤了，他心里满是那个单纯而又专情的小玄机。在这部剧中，程毅用自己精湛的演技，让他成为了那年的热门男主。随后，他在《沉香如屑》中的银发造型，也成为了网友心中的古装男神。戴上面具之后的玄烨，满是玩世不恭的轻佻感，亦正亦邪的人设，也让程毅的演技更加生动。其实，程毅的不少角色都有戴面具的戏份，就连今年大火的《莲花楼》也不例外。在剧中，病怏怏的李莲花为了不让同门发现她李香怡的身份，便戴上了面具来伪装自己。那一刻，也让人梦回那年的司凤。精致的金属面具也令她的五官轮廓变得更加立体。如今的程毅也算是苦尽甘来，希望他未来的演员之路可以越来越精彩。在娱乐圈中，谭健次应该算得上是多才多艺的那一波了。无论是唱流行歌，还是跳拉丁舞，对他来说都是手到擒来的事情。除此之外，他还是一位相当优秀的演员。出道多年，他也出演了不少的角色，不管是古装还是现代装，他都有涉猎。但今年的《长相思》应该是他近年来最为火爆的一部剧了，因为他在其中的颜值实在是令人赏心悦目。剧中他饰演的香柳，直接将其颜值上升到了古装天花板的程度。一头顺滑的长发让他的气质变得格外清冷，精致的面具在他的脸上也十分契合，不苟言笑的表情满是将军的凛冽感。剧中各种丝滑的打戏，将他淡漠的人物性格诠释得十分完美，不费吹灰之力的对战，衬得香柳更加神秘。在面具消散之时，精美的特效也令观众感受到了他对待旁人的冷漠。面无表情的神态与网友心中的香柳完美贴合。此时此刻，他就像从书中走出来的人物一般。不得不说，谭健次的可塑性实在是很强。明明现代装看起来那么憨厚，但一到古装剧中，他就能立马变得睿智许多。或许这就是一位优秀演员的魅力所在吧。陈晓作为名副其实的古装男神，他的五官比例自然是极为完美的。《陆贞传奇》中的高湛，眉目俊朗，五官立体，眼神中满是对陆贞的爱意。不少观众也是在这个角色之后彻底入坑的。星眉剑目便是对陈晓古装扮相的最好形容。儒雅的气质令他拥有了不少的颜粉，即便在他结婚生子之后，也还是有着一大群少女粉。而面具造型也是陈晓古装剧中的一大亮点。在《神雕侠侣》中，断臂之后的杨过
成为了头发花白的中年男子。但这并不影响陈晓的帅气。不过，单从面具造型来说，造型师有些略显敷衍，毫无精致感的面具，差点令观众认不出眼前这个沧桑大叔。直到他摘下面具，露出了那张英俊的脸庞之后，才让人原谅了那个丑陋的面具。虽然新版的《神雕侠侣》在刚播出时备受争议，但由于男主角是令人无法拒绝的陈晓，所以不少观众还是追完了这部剧。而陈晓也因这部剧和自己的妻子陈妍希结缘。其实，有了古天乐的珠玉在前，不少人对陈晓的杨过并不怎么期待。但其实，与古天乐相比，陈晓狂放不羁的气质与杨过也极为贴切，加上自身精湛的演技，也让他的戏路更加宽阔。吴磊作为童星出道的男演员，其实是不少观众看着长大的。从小时候的唐不苦到后来的胡一峰，都是他成长的印证。长大之后的吴磊，拥有一身健壮的肌肉，完美的线条，而这也让他逐渐成为了圈中的硬汉标配。在和迪丽热巴合作的《长歌行》中，两人的颜值也十分匹配。虽然在热巴面前，吴磊像是个小弟弟一般，但在做各种公主抱的动作时，他则是比圈内多数明星都给力。难怪热巴会对吴磊的绅士行为如此有好感。在剧中，吴磊饰演的阿诗勒隼被誉为草原上的狼。作为可汗的养子，他从9岁时就开始上战场，出征10年从未有过败绩。战场上的他，一袭银色铠甲，英姿飒爽。虽是个少年郎，但他在对敌时的气势却格外凌厉。尤其是在戴上了面具之后，他不怒自威的眼神更是令敌方不战而栗。在他众多的古装角色中，阿诗勒隼的装扮绝对是天花板的存在。铠甲上身，将他英勇的少儿郎气质凸显得尤为霸气。剧中的骑马戏份更是精彩绝伦。其实，他自小便掌握了骑术这项运动，所以在长大之后，他对各种骑马戏份也丝毫不畏惧。长歌行中，身骑战马的吴磊，真切地让观众感受到了少年郎的狂放不羁。策马奔腾的他，与阿诗勒隼这个人物完美契合。出道已经13年的朱一龙，他历经了无数的风风雨雨，终于在2018年的《镇魂》中，凭借温润如玉的沈巍而名声大噪。剧中的他，身材修长而匀称，西装上身，尽显绅士气质。一副黑框眼镜也将沈巍教授的身份凸显得淋漓尽致。而他除了这一身份之外，还是的星领袖、黑袍使。在他温润的外表之下，隐藏的是他那段沉重的过往。在他的能力还没有觉醒的时候，他脸上的面具则是平平无奇，与他无力的现状十分符合。后来，在他成为了黑袍使之后，他的面具就变成了黑金花纹的样式，一身黑色斗篷也让他身上的气质变得十分神秘。而在成为了叶尊之后，他金色的面具也变得更加精致，扎着小揪揪的卷发，衬得他略有几分邪魅。温文尔雅的朱一龙与各种装扮都完美契合，现代装的绅士型男，古代装的谦谦公子，都将他的五官衬得格外俊美。甚至在搞起了寸头造型之后，也满是雄性荷尔蒙的男人味。人生大事这部影片中的朱一龙，虽然是个痞里痞气的人设，但细腻的演技也让他以全票通过的优势获得了影帝大奖。那年夏天，肖战这个少年的名字正式成为了顶流之一。他的出现让无数网友见识到了什么叫明星效应。生日当天的数据也成为了圈内少有的壮观景象。肖战的五官属于十分正气的长相，极具中国式美男的颜值，在扮演起古装造型时也格外出圈。在《陈情令》这部剧中，他饰演的魏无羡在牺牲之后再度重生，并化名为莫玄羽。
隐藏身份之后的他，戴上了神秘的银质面具，巴掌大的小脸在面具的掩盖之下也十分立体，刀切般的下颌线锋利而又不失温润。摘下面具的瞬间，也牵动了无数观众的心弦，仿佛当年那个意气风发的魏无羡又回来了。虽然面具的做工并不算多么精致，但幸好肖战的颜值足够 hold 住这个丑面具。在一众古装面具男神中，肖战也未落下风。现代装的他更是帅气逼人，一身皮质造型搭配上狂放不羁的小揪揪造型，全新的肖战也让粉丝眼前一亮。结语：古装是最考验男明星颜值的一个扮相，而面具则可以为他们增添几分潇洒不羁的感觉。以上这几位男星与面具则是尤为契合，加上给力的造型团队之后，每一帧都令人赏心悦目。那么，你对哪位男星的面具造型最满意呢？